熟悉我的观众应该都知道，我特别喜欢玩密室逃脱和剧本杀。当然我知道很多人都在催这个系列更新，不是我不想更新，是真没遇到奇葩密室或者奇葩剧本杀。对，这么多个月都没遇到，就算有遇到，也只是某个小环节或者是某个人的一点行为很膈应，做不来一期视频，顶多说两句。而就在最近，我玩到了一个你根本不敢想有多逆天的剧本杀，所以拿上你的小零食，因为我要开始讲我玩到了我是集美我必赢剧本杀的故事了。还是惯例，我的好后辈叮当猫又不知道哪找了个新本，说的特别好玩，最后决战可以见人就打，砍得特别爽，那玩呗。这个本前面的小机制都没什么特别大的问题，有那种吹牛，也就是骗酒馆里面的摇骰子质疑，自己成功就能走格子，失败对面走这样，还有那种大决战前的跑团小机制拿道具啥的。我们不废话了，直接讲最后决战有多逆天。我玩的角色成吉思汗，大家应该都听过吧？在大决战之前，就我可以选择自己要开的模式，有普通模式和英雄模式。普通模式就是下限高但上限低，而英雄模式说是完美还原成吉思汗一人打一堆国家的场景。我当时就说，我操，我还能开英雄模式啊？什么东西啊？第二幕就说，好，成吉思汗暴露隐藏条件，英雄模式强制开启英雄模式。我一寻是什么情况？怎么就暴露隐藏条件了？翻了一下本，原来呀，他们要的英雄模式这4个字放大了，所以我第一眼没有看到上面的不要暴露自己开什么模式。我操，还能这样？不过我肯定会开英雄模式，不管有什么用，肯定要玩啊！这不得试一下英雄模式？决战规则非常简单，就是积分制战地游戏。地图上有各种城池可以战，每个城池10万血，你打爆了就能站下来。打人的机制也非常简单，你派自己的小机制拿着英雄带领部队打仗，最多带10万兵，打别人伤害永远是你带的兵除以2，就10万打人家5万伤害，8万打4万，向下取整。10万兵只能动2步路，5万可以动3步，2万动4步，然后每个英雄都有各种不同技能啥的。我当时玩的是成吉思汗，永远能多动1步，然后打架的时候每段伤害都加2万，所以我收集的英雄都专门去找那种多段伤害的，打别人一下子掉好几段2万，贼猛。那怎么赢游戏呢？最后一轮结束后，分数最高的人赢，打死一个部队3分，一座小城是5分，大城是10分，打自己本上的仇敌是2倍分。然后是回合结束，你没有一座小城给你加2分，大城5分，所以实际上站点肯定是要比杀人拿分高的。而我每次打架多段伤害加能多走1步，站点肯定爽。然后我就开始疯狂站点嘛，其他人也有各种技能，当时还没有那么不平衡，直到突然有那么一个女角色觉醒了。我为什么一定要提她是女角色呢？因为她觉醒之后的第一个效果是以后打任何男角色都是双倍分。怎么还有专门打男人的角色啊？而且更逆天的是，他的觉醒还有一个效果，是可以在场上任意位置放无法被选中、无法移除的大炮。那个大炮每回合都会自动开炮，一炮3万血，能放5个炮。所以他就在叮当猫家那放了4个炮，每回合固定把叮当猫家打爆一次，家又不能站，所以就只能给他无限打爆拿分。然后这个炮还可以远程攻击别人，就是他每回合可以召集所有炮对一个单位轰一下，那每个部队最多就10万兵，城池也是10万，也就是说他每回合固定轰掉一个城池和一个部队，而且他肯定优先打男人啊，双倍分直接每回合保底拿26分，而且他自己部队还能动去站点打人，他还有个没觉醒的普通技能是复制别人的技能。那你说人家觉醒这么猛，叮当猫什么技能呢？叮当猫玩的是刘班，初始技能是打人可以叠印记，消耗印记爆别人血，我记得好像是一个印记爆2万，一回合最多能叠4个印记，这样最多10个。而爆笑的是，那女的复制刘班技能直接是满印记，不需要叠，所以是完爆刘班。那么刘班觉醒是什么呢？刘班的觉醒我称之为终极龟男觉醒，只要你觉醒了就必赢。怎么赢呢？觉醒之后会有那么一块地，刘班去战是双倍分，然后刘班可以预测自己最后是第几名，如果预测对了，他就可以和第1名一起赢。没了，就这样。没错，没了。可以说你觉醒之后就等着说我预测自己最后1名，然后开始被旁边的集美炮轰锤爆，最后精神的胜利了。这不是终极龟男觉醒吗？哦，差点忘记了，他觉醒会给个项羽，打人基本都是一击必杀，但又有什么意义呢？他的项羽在集美面前根本抬不起头，因为场上另一个女角色太平公主才是今天的重点。操纵他的玩家是我们拍一番赏的摄影师，他前期的小游戏全输，没觉醒之前各种失误操作，导致这个兵还有英雄都死光了。我们几个分都有60分了，他分才个位数，然后他就在玩手机，觉得自己必输了。后面他达成了不知道啥条件觉醒了，立刻增加66分，给了8个唐朝的忠臣，还给他开了个唐朝宝库的大城池。这8个忠臣死亡之前无法被选中，那这8个忠臣有多强呢？首先8个忠臣没有血量的设定，谁碰到太平公主的部队，太平公主可以选择牺牲的一个忠臣，拿3分的同时不结算战斗，敌方部队立刻死亡。也就是说，你连战斗技能都开不出
出来，你碰到直接死。并且太平公主走到哪里，牺牲一个忠臣，那里的地块归属权立刻归为太平公主所有，你的城池立刻爆炸，然后里面的驻守将领立刻从游戏中除外，无法回收。项羽哪敢看太平公主一眼啊，给人家追得满地图跑。这一下每回合稳定爆1次2次，部队被极北追得到处走。这太平公主前面纯挂机，后面见人就秒，她甚至不用带10万兵，随便带个1万兵到处跑，到处抢城池。而且最底贴的是，到你回合，你主动去打太平公主，太平公主可以通过牺牲忠臣来让部队不死，然后你分还没了，因为等于你没有击杀部队白打。太平公主还因为牺牲了忠臣拿3分，这谁愿意去打？而且最主要的是，一共就4个大回合，每个回合都非常重要。你会愿意浪费你自己的大回合去打对面2个忠臣，然后被太平公主一口气爆3座城吗？所以你只能讲和，说割烂自己的地给太平公主，问能不能放过自己。特别是我成吉思汗的觉醒更是滑天下之大忌。首先是获得国外的俘虏的奖励，像是弗拉基米尔，还有各种国外的将军啥的，但他们的技能都很平庸。像是弗拉基米尔，只是说有吸血，但无法突破血量上限，人家太平公主看你一眼就死了，还吸锤子。别的角色也只是说多打个2万伤害、3万伤害，都是给人家一脚秒的角色。并且因为我是英雄模式，什么是英雄模式呢？就是别人打我都是双倍分，但我会获得一个普通模式没有的无敌特种部队，没了，对，没了。那你说别人打我，无论男人女人都是双倍分，那这无敌特种部队不得牛逼到炸？并且后面要1打5嘛。这特种部队的技能你们听好了，效果是永远无法被选中，并且永远最后一个行动，他在的地块上只要有人打架，他就能补1万伤害，没了就没了。你以为有什么惊天地泣鬼神的技能吗？有什么每回合走10步路，每走1步路扣人家多少血？根本没有。他们要在人家极美的全场乱轰的无敌大炮，和点你一下立刻从游戏中除外比起来，不纯垃圾吗？更别说还会给一个所有人打我都双倍分的逆天底 buff， 然后我前面抢的地，太平公主不得过来嘎嘎拿？所以后面2个回合，我只能问有位移技能的人说割烂地块给那人，让那个人用位移技能把太平公主的部队挪走，不然我一回合就只剩个家了。还有一个比较爆笑的觉醒，就是白蚁玩的小说家们4大名著的4个作者觉醒之后可以召唤小说里的角色，那必须召唤齐天大圣孙悟空，对不对？只见孙悟空飞过去一半，把那个拿炮的集美一个部队敲死了，拿了3分，回头就被炮轰死了，被集美拿了6分。这就是孙悟空啊，在集美面前也就只能敲出一半给打死了，更别说猪八戒了。刚刚那场被太平公主点了一下就死了，技能是什么反伤，但因为没进战斗直接死了。唐僧因为被杀会扣别人分，所以没人打。当然，他还可以不召唤猪八戒和唐僧，转去召唤二郎神。二郎神技能可以打别人7万血，这是非常的高难。玩到第4个回合，也就是最后一个回合的时候，太平公主直接挂机玩手机了，反正走到哪爆到哪。而这个时候 ，DM 突然说了一句意味深长的话：“你们可以试一下把太平公主的忠臣杀完，会发生什么？”我一寻思，对呀，这么猛、这么变态的觉醒，肯定会有什么副作用吧？所以我们几个就试了一下，强行派部队给他杀完了。然后 DM 就说：“好，太平公主的忠臣全部牺牲，太平公主的唐朝宝库开放。”所以太平公主直接加了166分。他妈的，什么事情不干，直接第1名了！我操，那还玩个牛魔，直接双他赢得了，根本没有任何操作，没有任何计算，玩个机制本点谁谁死，自己死还不给别人分，自己还加分，完事了，将死完了，加勾巴100多分。我可以理解，就是说作者给女生开绿色通道，女角色强度会稍微高一些，或者高很多。我玩的很多机制本都是这样，甚至有剧本杀工作室专门说了，自己的机制本里女角色就会比男角色厉害，但也不能这么不公平吧？前面小游戏直接摆烂，后面大机制也摆烂，也能赢，还特意给不止一个男角色设定一个被打双倍分的机制，这是给什么人玩的本啊？是给一群舔狗玩的吗？继续给女生爆杀，然后玩流氓的可以选自己最后一名开始精神胜利，玩成吉思汗的可以割烂地求和，玩小说家的召唤孙悟空出来给人家集美一般人拍死。那你说我好不容易杀了3回合，占了3回合地，好不容易能到了100多分，人家挂机分都能打得比你高，那还咋玩啊？这还没完哦，那宝库不是开启了吗？我就寻思，是不是把太平公主宝库10万血打没，这100多分就到我们手上了呢？所以几个人就开始去抢宝库，然而是谁打爆了宝库，谁拿那100多分的一半？你们猜一下谁打爆的？
肯定是另一个集美拿炮轰的啊，全图无视距离直接轰一下就没了。然后第4轮，我因为知道他们肯定会去抢宝库，所以表面上说是要去抢，实际上所有部队都去偷家了，直接狂拿地拿分。我记得当时别人都是什么5块地，我一个人占了10几块，还是多亏了之前割烂地块给那个会位移的角色。然后每回合都会算，如果你占的地块是连在一起的，多拿分。所以我分前面很高，一直是第一，直到最后一轮太平公主啪叽一声比我高了20分，另一个集美一炮过去和太平公主平分了一下，直接比我高40分出来。但当时我觉得应该是能赢的，因为当时我们打桥牌了，本来正常来玩，大家伙应该5个人打我1个人狂拿分了，那样我就不用玩了，这么弱还被5个人打。当时我的那个仇敌因为痛风没办法熬夜，所以大决战开始第2回合就去外面睡觉了。大伙让我操控我的仇敌玩，那必须是双剑合璧呀！我仇敌帮我抵御外敌的同时，我疯狂占他的地拿双倍分，同时还得割烂地给那个有位移的人，让他把太平公主挪开，这才有机会追分。那本都这样了，只能自己知道平衡了呗，反正都自己的，随便玩玩吧。但没有想到啊，我最后地我记得是有12块，而且有7块是连在一起的，本来应该算差不多40分50分这样，结果 DM 说了，隐藏机制最后一轮结束地不算分儿。当时真给我踢蒙圈了，什么？你一个占地拿分的游戏，最后一轮地不算分，凭什么？还他妈的是隐藏机制不说，特意在最后一轮结束再说，直接把你的所有计算全部干碎。我问为什么这么设定 ，DM 说是为了平衡那些比较好占地的人，因为原本的话，太平公主随便占地，所以最后就可以让太平公主少拿分。那你限制她一个人不能拿地分不就得了吗？为什么所有人都不能拿？最逆天的是，那个会位移的人觉醒是强制一条线所有地都归他，然后最后跟你说那些地不算分。刘邦最后一局好不容易占到了双倍地的分，也不算分。听到这我就呵呵了，可太平衡了，所以我就输了，那个拿炮的就赢了。哦，顺便叮当猫玩的刘邦也赢了，因为他直接说自己是多少名就行了。这就是我最近玩到的逆天集美必赢分，玩的时候真给我整笑了，比上次那个剑神还要不平衡，人剑神至少还要 A 你半技能，这集美点水水死。反正我也看个乐呵就行了，下次遇到什么奇葩事我还会接着分享。那么我想这就是本期视频的全内容了，如果喜欢的话可以给上关注，最新更多搞笑吐槽视频。然后再见，我是令武，我们下期见。